回顾过去一个时期，生肖马的朋友经历了许多挑战和困难，但也在这些挑战中不断成长和进步。2024年下半年，这些努力将会得到丰厚的回报，无论是个人事业的发展，或是财务状况的改善，都将有明显的提升。在这段时间内，你会感受到来自各方面的支持和鼓励，使你在前进的道路上更加坚定和自信，并迎来一个充满机遇和喜事的时期。下面我们就来解析生肖马在这半年的好运，请掌握。在事业方面，2024年下半年对于生肖马来说是一个充满挑战但也充满机会的时期。这段时间内，你也会接到新的工作任务或项目，这些任务将成为你展示自己才能的重要平台。上司和同事对你的表现将会给予高度评价，这为你未来的晋升和加薪打下了良好的基础。如果你正在考虑跳槽，这段时间也是一个不错的时机。新的工作环境将为你带来更多的发展空间和潜力。建议在选择新工作时，仔细考虑公司的发展前景和自己的职业规划，选择一个能够发挥自己长处并且具有挑战性的职位。此外，保持积极的工作态度和强烈的责任心，将有助于你在新环境中迅速适应并获得认可。对于创业的生肖马来说，下半年也是一个值得期待的时期。市场环境逐渐回暖，新的商业机会不断涌现，建议你密切关注市场动态，把握商机，适时调整经营策略，提升产品和服务的竞争力。此外，注重团队建设和管理，打造一支高效协作的团队，将有助于你在激烈的市场竞争中脱颖而出。这段时间内，你的创业之路将变得更加顺利，事业也将得到稳步发展。在面对工作中的挑战时，建议你保持冷静和理智，充分发挥自己的才干和智慧，积极寻求解决问题的方法，与团队成员保持良好的沟通和协作，将有助于你在工作中取得更好的成果。同时，保持积极的心态和强烈的责任感，将使你在职场中脱颖而出，获得更多的认可和赞誉。财运方面，2024年下半年对于生肖马来说也是一个财富增长的时期，正财运稳定，收入增加，特别是那些从事销售、业务拓展的朋友，有望在这段时间达到业绩目标，获得丰厚的奖金和提成。你的努力和付出将会有实质性的回报，使你的财务状况逐步改善。偏财运方面也有不错的表现，投资理财将会有不错的回报，但仍需谨慎操作，不宜过度冒险。建议你制定长期的财务计划，合理分配收入和支出，避免盲目消费和过度借贷，尽量选择一些稳健的理财产品，以保障自己的财务安全。同时，定期检视和调整自己的财务计划，根据市场变化和个人需求进行适当的调整，确保财务计划的有效性和可行性。此外，下半年也是一个适合储蓄和理财的时期，建议你制定合理的财务计划，控制支出，积极储蓄，为未来的发展做好准备。无论是购房、购车或是教育子女，都需要一定的经济基础，因此，合理的财务规划和积极的储蓄将有助于你实现长期的财务目标。在这段时间内，你可以考虑购买一些稳健的理财产品，以增强自己的财务稳定性。此外，尽量避免不必要的开支，控制好家庭的日常支出，为未来的生活打下坚实的经济基础。健康方面，2024年下半年，生肖马需要特别注意身体的保养。虽然工作繁忙，但也要注意劳逸结合，避免过度劳累引发健康问题。建议多参加户外活动，保持身心健康。此外，注意饮食均衡，避免暴饮暴食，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建议你合理安排作息时间，保持充足的睡眠。充足的睡眠能够帮助你恢复体力，提高工作效率。同时，多进行体育锻炼，增强体质，这对于预防疾病和保持健康具有重要作用。可以选择一些适合自己的运动项目，如慢跑、游泳、瑜伽等，不仅有助于锻炼身体，也能舒缓压力，提升心情。另外，在工作中要注意劳逸结合，避免长时间处于高压状态，适时的休息和放松，
能够帮助你保持良好的精神状态和工作效率。如果感到压力过大，可以通过旅行、听音乐、阅读等方式进行放松，释放压力，保持心情愉快。这样不仅能够提高你的生活品质，也能增强你的工作效率，使你在面对挑战时更加游刃有余。在2024年下半年，生肖马的感情运势整体来说比较乐观，单身的朋友有望在这段时间内脱单，特别是在社交场合中，容易遇到心仪的对象。这段时间里，建议多参加朋友的聚会或者社交活动，扩大自己的社交圈，增加遇到合适对象的机会。在这些场合中，你的魅力将会大放异彩，吸引到异性的注意。对于已有伴侣的生肖马来说，这段时间感情会更加稳定和和谐，两人之间的默契和理解增强，感情基础更加牢固。你们可能会讨论更多关于未来的计划，比如结婚、购房或者生子等。这些话题的讨论将进一步加深你们的感情联系，使你们的关系更加亲密。不过，在相处中也需注意沟通和理解，避免因为小事而产生误会或争吵。在人际关系方面，2024年下半年，生肖马将迎来更多的社交机会，无论是工作上的合作或是生活中的朋友聚会，都将为你带来不少愉快的时光。建议多参加一些社交活动，拓展自己的人脉圈，这将对你的事业和生活带来积极的影响。在工作中，与同事和上司保持良好的沟通和合作，将有助于你在团队中树立良好的形象，获得更多的支持和帮助。特别是在遇到困难和挑战时，良好的人际关系将帮助你更好的应对和解决问题。此外，与合作伙伴和客户保持良好的关系，将有助于你的业务发展和项目推进。在生活中，与家人和朋友保持密切的联系，将为你的生活增添更多的乐趣和温暖。无论是节日聚会或是日常交流，都将帮助你建立更加紧密的人际关系。特别是在遇到困难和挑战时，家人和朋友的支持和鼓励，将为你提供强大的精神力量，帮助你度过难关。此外，在日常生活中，建议多参加一些公益活动或志愿者服务，不仅可以扩大你的社交圈，也能帮助他人，提升自己的社会价值。总的来说，2024年下半年对于生肖马来说是充满喜事和机会的时期，无论是在爱情、事业或是财运方面，都将迎来不错的发展，但也需保持谨慎，注意身体健康，才能充分利用这段时间的好运，实现自己的目标和梦想。希望以上的解析和建议能够帮助你更好的迎接2024年下半年的挑战和机遇。祝愿你在下半年事事顺利，心想事成。